今天有点紧张，不好意思，因为星光大道是我心目里面最神圣的地方，所以非常的开心。 我却要不到一个拥抱，我像是一个你可有可无的影子，冷冷地看着你说话模样子，这冷冷的眼神，又不像我的痴，是什么让你这样迷恋这样的放肆？我像是一个你可有可无的影子，和寂寞交换着悲伤的心事。